室内设计对我来说，大家都在追求风格这件事情的时候，你会忘记说屋主本身他最基本的需求是什么。所以对我来说，我有点想要去坚持我自己想要做事的方式，我反而是希望说人要怎么样是适合居住的，要怎么样创造这样的空间。赖少宇设计师秉持着空间是人文、生活及情感交流的场域，透过色彩、材质的纹理及质地，雕塑空间的层次，创造空间与生活的自然对话，规划出契合生活的人文好宅。这个屋主还蛮特别，就是他喜爱我之前淡水设计的一个案子。其实当初我们去看这个案子的时候，因为在进门之后马上就会看到上方有一只非常大只的梁，以及右方有一只非常大只的柱子。对于室内只有20多坪的空间来说，这梁柱其实非常的强烈，非常的压迫。那在进到室内的时候，室内有三间房间都非常小间的房间。那先生有特别跟我们说，因为格局的关系，所以一直没有办法给太太有一个独立的更衣室，所以平常换衣服的时候会有非常多的不便。那在厨房的部分呢，当初的采光并不是很好，对于我来说，我非常希望说它的空间充满了采光。那当然最重要，我们必须要解决梁柱压迫的问题，因此我们在设计的手法上运用一条水平线，把它天花板以上的位置做一个分割，电视墙这个部分就拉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曲面，隐藏了内部的两只的柱子，收纳的机能配置在里面。那他们是非常的喜欢，因为他们没有想到说电视墙可以这样子隐藏起来。我们透过把客厅及后方原本的女儿房的空间打开之后，客餐厅又可以让两扇窗的自然光线非常的充沛引入到室内，所以后来营造的这个开放式空间是非常舒服的。我把原本女儿房空间一分为二，一半给客厅使用，一半给主卧房使用，因此主卧房才有办法挤出一个独立的更衣室出来。所以后来用这手法之后，女屋主当然是非常的开心，终于可以有一个自己独立的更衣室。在这个案子上，我觉得我们团队很满意的地方是在这个电视墙上面的呈现，因为当初跟屋主沟通的时候，其实他们怎么想都不知道该怎么样把客厅这边又要收纳柜，可是又不想看到那两只很庞大的柱体。后来我们提出这样一个曲面的一个手法的时候，他们非常的喜欢。其实我们也有点惊讶，为什么？因为曲面的设计不是太多人可以接受，毕竟它有点跟一般的设计的方式或是造型不大一样，这是我们觉得我们最满意的地方，也是屋主他觉得他最满意的地方，他可以看不到那样子非常大的主题了。这个案子我们进来看的时候，它其实是一个毛坯屋。那由于屋主他本身居住的条件很单纯，他们就两个借退的这个夫妻，空间上来说对他们来讲是非常的宽广的。由于当初跟女屋主接洽的时候，她有给我们一些她的古董的这个清单，后来我们了解了之后，我开始去思考说我要怎么以古董家具为主去定位我里面的装潢。所以在这时候呢，我们空间反而是退居二线，当成是一个背景。古董的这个红棉床其实是女屋主当初有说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主角要摆在客厅里面，当初我们就以这个古董的这个红棉床为出发点去定义说我的客厅和餐厅该怎么样去摆放家具。因为太阳的紫外线对古董家具会有影响，所以我们设计了这个大面的实木的百叶窗。当这个所有的百叶窗完全打开的时候，你完全都可以看到非常开放的这个绿地的景致。那当你部分关起来的时候，你会发现那光影照进来到室内的感觉会很多的变化。那在这面大理石电视墙上，我想要给他们的是比较带有一点现代感的大理石，带点灰色而且有泼墨效果的感觉。除了旁边这座机柜以外，在另外一侧还有设计了一个 CD 柜，就他们常常在家里会听着这个悠扬的这个音乐，享受这个下午悠闲的这个时光。屋主有跟我们说，希望说在玄关进来旁边要有一个衣帽间，
因此我当初就想要说用一个一分为二的方式，利用这条玄关一直延伸到里面廊道，做一个天花板和地板材质的一个变化，去区隔公共空间和私领域的部分。厨房这边他比较喜欢一些日式厨具的设计，因为里面的每一个收纳都做得很精致。那在厨房的部分，我就把它当成有点感觉背景的感觉。那用这样子背景的方式，无形就让我客餐厅去跳了出来。当初女屋主有说，她希望在她的主卧房的部分，她在休息的时候，她想要闻到快木的香味。后来我把她的快木直接在床头板的后方，可以比较贴近，所以后来他们真的在休息的时候，也真的比较能直接闻到那快木的香味。我希望说用一个延续性的台面跟浴缸做一个量体上的结合，他们很喜欢泡澡，所以当初我们针对这个浴缸旁边的这个窗户也做了点修改，他们可以把窗户打开，看看外面的绿地。在客浴的部分，它本身有一个金色的威尼斯的古董镜，因此我们利用这个黑色的金属砖作为整间的墙面当成背景，搭配一些金色的水龙头还有灯具，以及用我们定制的一个手工的一个彩绘盆，金色的镜面就变成了主角。对我来说，设计师扮演的一个角色，其实当屋主在找上我们的时候，他们需要借着我们的专业去完成他们想要的一个梦想的住家。在这个案子的设计上，我们使用的线条色彩以古董家具为中心去作为一个背景上的呈现。那当然女屋主也很开心，因为她的古董家具摆上去之后都好像是空间的一个主角。对我来说，设计师退到第二线，反而还是能让我们用专业的角度、专业的训练能完成屋主的需求，这也是我们非常开心的地方。无论是古朴与现代的交替，还是现代里的时尚曲线，赖少宇设计师精准抓住空间主题，运用色彩与材质谱画空间线条，让美和机能碰撞出亮丽火花。想看更多赖少宇设计师的精彩设计，请上网搜寻设计家。